首歌就是希望人们完全享受爱情的一场，不要谈论很多很 serious 的东西。今天呢，我来这里就是拍我最新的 MV， 叫做《一刹天堂》。这一次的 MV 让我印象最深刻的，当然就是我的漂亮的衣服，两天之内要穿12套衣服，那还有加上有5部配合。这两天真的是没有停过。其实这首歌叫人们要完全享受浪漫这个感觉，就是不谈以前，不论将来，只有两个人的感觉是对的，就尽量享受那一刹，就是像烟花绚烂一样，好像是进入了一个游乐场啊，里面去尽量享受。这首歌就是希望人们完全享受爱情的一场，不要谈论很多很 serious 的东西，哪怕是一瞬间一刹，你就进入这个天堂，教会在这个游乐场里面享受这段感情，享受浪漫。